即马学生使用真侪三 C 的产品，近视的比例是愈来愈高，尤其是国中阶段的囡仔，因为伫咧发育哦，一年换一副目镜是真正常的代志。不过换目镜对清寒家庭来讲嘛是一笔负担，所以救国团彰化县的团委会就甲彰化县盐公司工会来合作，将会免费帮家境清寒的囡仔换目镜，减轻家长的负担。上世代替学生囡仔验光量近视的度数，彰化县验光师工会头一摆甲救国团合作，将要替县内19个乡镇市总共117位家境清寒的高中生免费代换近视目镜。要换眼镜，这个费用啊，对弱势来讲是一个很大的压力啊，所以我们啊，本着救国团啊为青年朋友服务，我们也参与啊各。救国团各项的社会服务，来完成我们社会上有需要的地方，我们救国团尽量以抛砖引玉来做这些社会的工作。盐公司工会指出，因为国中生近视的比例高达80%，这个阶段的近视度数一年会增加100度，所以每年都需要配一支新的目镜。我们全县其实我们现在有100多所的验光所。那我们其实都全力来支援我们彰化县，我们想只要是视力这方面的问题，我们一定是全力以赴来为我们的学子来做一个更好的照顾。救国团彰化团委会发起的爱心活动，嘛得到包括河美的龙华主会堂等省新人士的赞助。今年先针对高中生，所来从扩大到高中，和清寒学生免因为经济关系唔敢换目镜。大专新闻张向中华。彩虹报道。